好吃不过家常菜。Hello， 大家好，我是阿鹏。这小孩子没有胃口，不想吃饭怎么办呢？今天阿鹏呀就给他分享一个超级好吃的一款家常美食。这样子做出来，这个小鸡腿呀色泽红亮，而且酱香浓郁，口感鲜嫩多汁。每次家里面刚做出来一上桌，小孩子都抢着吃呢。其实呀，它做起来非常简单的，哪怕是厨房新手也能在家里轻松的操作。接下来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首先，我们根据家里人数准备适量的小鸡腿。这种小鸡腿呀，也叫做鸡翅根。我这里准备了1斤多，刚好的10块钱。接下来呀，我们先把小鸡腿先给它处理一下，把它放在一个大盆里面，再添加满清水，没过小鸡腿，然后再下手把它清洗一下，将其清洗干净。我们用手给它不停的搓洗一小会，把小鸡腿鸡皮上可能残留的一些脏东西给它清洗干净。我们将它第一遍清洗干净以后，先给它控水捞出，然后再重新的再往里面再添加满清水，再继续的清洗一下。因为这种小鸡腿呀，基本上都是冰鲜的，所以我们在清洗过程中要尽量的把它多清洗几遍，以尽量的清除掉冰鲜过的异味。我们将小鸡腿给它反复的清洗干净以后，接着呀，先给它控水捞出，备用。下一步，我们再准备老姜1小块，把它清洗干净以后，给它直接的给刀切成薄片。姜片切好以后，我们先将其给它装起来。下一步，我们开始锅中烧水，然后再把鸡小腿给它直接的冷水放进锅里面，然后再将刚刚准备好的姜片也放进来，再往里面再添加适量的米酒，进一步的去腥增香。在这里需要注意，这鸡小腿呀，在焯水的时候一定要给它直接的冷水放进锅里面，这样子的话可以随着温度的逐渐升高，将鸡小腿里面的一些血水还有一些冰鲜的异味给它慢慢的由里到外的逼出来。随着锅中的水温逐渐的升高，可以看得到水面呀逐渐会浮起来一层浮沫，这些都是血沫来的，是比较腥的。这个时候我们再用勺子把上面的浮沫给它全部的打除干净。在焯水过程中，我们用锅铲给它不时的搅动一下，让锅中的食材可以均匀的受热成熟。另外，这个鸡小腿呀，焯水的时间大概是在4到5分钟左右，需要将鸡小腿给它尽量的焯至熟透。我们将鸡小腿给它逐渐的焯至熟透，这样子的话可以将鸡小腿内部的血水给它尽量的逼出来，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起到一个非常好的去腥的效果了。我们将鸡小腿给它焯水一个大概4到5分钟以后，接着呀迅速的将其控水捞出，然后再将它放到自来水里面，给它简单的冲洗一下，冲洗掉粘在表面的一些血沫还有脏东西。我们将鸡小腿简单的冲洗干净以后，接着呀控水捞出备用。下一步我们再准备老姜1小块，把它给刀切成薄片。姜片切好以后，先把它装起来。紧接着呀，我们再准备大蒜3到4颗，我们将大蒜切去根部就可以了。接着给它装在一起，然后再准备1小把的葱节备用。下一步往锅里面添加少许的油，接着呀再添加一点点的冰糖，这个冰糖呀也不用特别多的，少许就好了。我们用锅铲先把冰糖慢慢的进行翻炒一下，开中小火给它持续的翻炒，先把冰糖炒至融化，最后再逐渐的给它慢慢的翻炒至枣红色，就好像视频中这样子就可以了。然后再立刻马上的将控干水分的鸡小腿放进锅里面，然后再立刻马上的用锅铲进行翻炒起来，把它翻炒均匀，让每一个鸡小腿都可以裹上焦糖色。我们将糖色和鸡小腿翻炒均匀之后，紧接着呀，再把切好的姜片还有葱段添加进来，然后再继续的开小火，不停的翻炒一下，把姜片、葱段给它炒出香味。大概1分钟，我们将其给它翻炒均匀之后，紧接着呀，往里面添加适量的汤水，
这个汤水也不用特别多的，大概刚好的没锅面就可以了。下一步我们再准备这个5香炖肉料，这里面一共有20包，我们只要1小包就可以了。专业的事情还得交给这种专业的东西，这里面都是调配好的了。下一步我们开始进行调味，往里面添加适量的食盐，再添加一点点的鸡精，还有胡椒粉少许。最后我们再往里面再添加少许的味极鲜酱油，还有一点点的老抽，增加颜色就可以了。调味以后，我们用锅铲将其搅拌一下，让调料可以充分的化开。下一步我们将它扣上盖子，用中小火给它慢慢的炖煮个大概15分钟左右，把鸡小腿给它慢慢的炖煮至软烂入味。趁着这时候呀，我们再准备小葱少许，我们将它清洗干净以后，把它给刀切成葱花。葱花切好以后，我们先将其给它装起来备用。我们将鸡小腿焖煮个15分钟以后，打开盖子来看一下，哇，真的是太香了！感觉每个鸡小腿都吸满了汤汁，真的是太香了。接下来呀，我们用筷子先把里面的料包，还有所有的姜片和葱段，通通的给它挑出来。这些挑出来的东西啊，就不要了。我们将所有东西挑出来以后，接着将火候改为大火，用大火将锅中的汤汁呀给它收干，给它收至浓稠。我们将汤汁给它收至浓稠以后，这样子的话，这个酱汁就会裹满着鸡腿的全身，让鸡腿吃起来更加的好吃。亲爱的朋友们，拍摄视频不易，阿鹏的主页分享了几百则家常美食。如果今天这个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那么就麻烦您对着屏幕帮阿鹏点赞呗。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在这里感谢您了，感谢您长期来的支持和鼓励，感谢了。最后呀，我们将汤汁给它收至浓稠，就好像视频中这样子就可以了。哇，真的是太香了，整个厨房都飘满了香味，闻着就特别有食欲。最后呀，我们将它盛出来，再撒上少许的葱花点缀一下就可以了。就这样子，这道香喷喷的家常美食红烧鸡腿，我们就这样子制作完成了。这样子做出来，这个鸡腿呀又嫩多汁，而且酱香味浓郁，一上桌呀，小孩子都抢着吃呢。如果您也喜欢这道菜的，那么可以收藏起来，改天也不妨试做一下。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喜欢的记得点赞、关注、留言并转发，我们下期再见，拜拜。